看认不认识这只狗是啥？大号的博美，一只萨摩耶。萨摩耶被叫微笑天使，今天要给它做美容，想想就很累。这些主人们真的，你们不要这个样子呀！从小狗开始剪的剪到大狗了，要这款造型啊，特别好看，肉乎乎的，就是这样的。那今天就给它弄，就是萨摩属于雪地三傻里面的其中一傻，它有3层的毛，其中有1层防水毛。咱们在剪萨摩的时候，首先咱需要用到的这种剪子鱼骨剪，来离近看，你可以看到它其实有3层毛质，发现没？最上面这一层。这一层其实是它的须毛层，往里面看，里面其实是有1层绒毛的。所以说，如果咱们想要出来那种肉乎乎的感觉，那就要把上面这层须毛剪掉，剪到里面这层实毛，它才能变出来那种特别漂亮的样子。你可以先大面积的去下毛，它是在绒毛上面去修剪整齐度，须毛上面先去做开型的处理。来，你看，我们得到了的是这样的一个小狗。咱们在剪之前，一层是它里面的这种软的毛，绒毛。其实我们需要用到的是这种大鱼骨的剪刀，开合大一点，先去把外面这层须毛剪掉。这个阶段你不需要去考虑它的整齐度和形状，你做的事情只有一件，就是把浮毛全剪干净。OK。但是身体浮毛剪完之后，我们是不是要去剪它的屁股？在剪屁股的时候，很重要的一个点是，你要把它这个腿扶到一个正常的位置。让它的整个后面骨头和侧面是平行的，这样它的这个屁股才能蹬出来，明白吧？从上面开始看，要做出来它的上屁股蛋儿，下面的这些毛全部剪干净之后，把它的下面的屁股蛋儿剪出来。先让它的屁股从侧面看能形成这样一个圆润的感觉。在用剪刀的时候，尤其是鱼骨剪，它并不像指剪一样是这样去开合的。我们需要做的是剪一下拿走。因为它只能下掉50%的毛，所以你剪完之后要把这50%的毛拿下来之后，再去剪下一刀，这样使这个表面变得平整。当你运剪速度变快了之后，它就是这种感觉了，看，就是这样感觉的。下毛也是嗖嗖的。用这种方式呢，转完整个身体一圈之后，它的整齐度，你从上方看一下，是不是就特别好，特别干净？然后它的屁股看，大大的、圆圆的，就特别的好看。但是呢，剪到脖子这一个区域的时候，我们人一定要站在它的正前方，剪刀从上往下去走去做衔接，也就相当于你从脖子的整个耳根后侧开始向下一个面一个面的去走。因为这只小狗的脖子它是会动的，你看镜子里，这只小狗的脖子它是会来回左右的这样去移动，移动就会出现这种断裂的痕迹，所以这个时候你的剪刀只能从上一直走到下，从上一直走到下，给它去做这样的衔接。做完之后，这只小狗无论再怎么动都不会有问题了。它的整个面部到最后也是需要我们来修剪的。我们需要修剪哪儿？要把它的耳朵尖上面这一块的小毛稍微的去打一打，让它毛发这一个位置要呈现出来一个非常干净的小耳尖儿。在整个剪毛的过程中，它就是这种一直笑哈哈的微笑天使，一直在笑。其实它是在这边太热了，给它开空调都没用。看一下它整个完成之后的样子，好不好看？漂不漂亮？白不白？真的是一只巨型的大博美海豹装。但是呢，做完之后真的是超级累，我的手都已经酸的不行了。洗狗就洗了2个多小时，再加上剪又剪了3个多小时，整个一天5个小时的时间就干了这么一只小狗。